机构慌了，开始加速追涨，这是否会让股市继续高歌呢？美联储传声筒表示，今年夏天有3大风险，我们就来看看这是否会成为我们未来投资的威胁。川普要提名新的美联储主席人选，这个人可能是谁呢？阿吉还会分析一下美联储和政府之间的关系，最终会发现美联储不得不继续宽松。苹果今天的开发者大会令人失望， AI 加持版的 Siri 继续缺席，但是以后或许会有苹果智能会员。那么希望各位观众先给阿吉点个赞，再开始今天的节目吧。今天的市场继续上涨，标普500站稳6000点，上涨 0.09%， 纳斯达克上涨 0.31%。 板块方面，今天板块一半涨一半跌，非必需品领涨 1.08%， 公用事业领跌 0.66%。 过去1个月，阿吉不止一次的分享，在4月的那轮暴跌中，散户不仅抗住了压力，还在疯狂买跌，而对冲基金则完全踏空了。所以对于他们恐慌性追涨这个表现，可以说是丝毫不意外，这或许会成为接下来股市继续高歌的动力。根据高盛最新的交易数据，市场气氛已经从4月的恐慌性抛售转向全面追涨。过去5周，对冲基金连续净买入美股，多头买入规模是空头的3倍以上，显示出他们的策略已经不再保守，而是转向强势加仓。指数和 ETF 贡献了大约 23% 的净买入，其中不仅包括空头回补，也有实质性的新多头建仓。从板块上看，科技 ETF 出现了大量的补仓，显示出机构们对科技股强劲的看涨情绪，而大盘股和企业债券 ETF 的空头仓位略有增加。个股方面表现更为突出，净买入也已经持续了5周，占总买入量的 77%， 多头买入和空头抛售的比例为 2.2:1， 可见多头有多强势。标普500的11大板块中有8个获得资金净流入，特别是信息技术、医疗保健、工业和能源表现亮眼，相对而言，通信服务、材料和公用事业遭遇净流出。有意思的是，工业股成为机构抢筹的主战场。过去1周，对冲基金对工业板块的买入量达到近4年以来的新高，子行业几乎全线获得资金青睐。地面运输、航空航天、防务、贸易与分销及专业服务领域表现最受追捧，而且未来仍有机构追涨的空间。他们当前的净持仓还是低于过去1年水平。医疗保健领域同样获得持续关注，对冲基金已经连续6周加仓，买入主要集中在生物技术、制药和医疗服务提供商。值得注意的是，美国生物技术板块的多空比已经飙升至 3.83， 为2年新高，也处于5年7、86百分位，显示市场情绪已接近极度乐观。从波动率指标来看，本周 VIX 指数首次收于17下方，为2月以来最低。高盛认为，美股的持续上行压低了波动率， VIX 期货曲线也出现进一步陡峭化，这表明短期内市场参与者认为风险比较平稳，但是担心接下来几个月的风险。这反映投资者对于关税、经济等各种担忧只是延后了，并没有彻底消除。根据 CFTC 数据，从4月下旬至5月末，机构投资者持续减持 VX 期货头寸，累计减少了1430万美元波动性敞口。那从这些走势里面，我们能看到什么样的投资逻辑呢？阿纪认为，首先最确定的就是科技依然是美股上涨的领头羊，其次，投资者的风险偏好开始上升，压住周期性强的工业板块，代表了对于经济上行周期的乐观情绪。这也可以从软件和半导体板块的对比看出来。在科技里面，半导体属于周期性较强的行业，而软件则可以认为防御性较好。从图中可以看出，自从5月份以来，半导体就显著跑赢软件股，同样代表市场在压住周期上行，压住经济上行。同时，投资者也在防御，担心未来关税等经济风险可能会冲击股市，所以投资者压住医疗股。VX 的期货曲线也出现了陡峭化，反映了对于未来的担忧，整体呈现一个既害怕踏空又担心风险的投资心态。今天美联储传声筒 Nick 表示，美国经济又迎来了一个不安的夏天，并揭示了未来经济的3大风险。我们就一起来看一下这些风险是什么，真的值得担忧吗？开篇 Nick 就写道，虽然过去2年美国经济成功避开了多次衰退预警，但这次的变数来得更为猛烈，企业不敢扩张，消费市场摇摆不定，美联储也陷入观望，而这一切都源于3个正在成型的风险。第一个风险是就业市场，企业们越来越迟疑，
压力也越来越大。5月，美国新增就业 13.9 万人，表面看还算平稳，失业率也依旧维持在 4.2%。但问题不在数据本身，而在它背后的企业情绪。现在越来越多公司开始停止招聘、暂停投资，甚至传出裁员苗头。这些动作不是因为经营困难，而是因为不知道接下来该怎么做。原因相信大家都已经知道了，是川普摇摆不定的贸易政策。今天说加关税，明天说可能会谈，这让很多老板连下季度的成本都无法预测。像密苏里州的 OutSource 公司现在正卡在一个尴尬的位置，因为 10% 的关税生效，他们光是等欧洲供应商交货就要预缴200万美元的税，利润几乎全被吞掉了。老板就吐槽，这个钱我怎么付得起？所以不得已停止所有活动，打算预留现金来支付可能的关税。EY 的首席经济学家就警告说，企业的裁员压力在积聚，很多公司目前虽然不愿意解雇员工，但这更像是一种僵局。3年前他们好不容易招到人，肯定不想轻易放手，但一旦有企业先动手，整个行业都可能跟进。这就像一个沙滩球被按在水下，弹起来的那一刻会非常快。而什么条件才会弹起来呢？这就要说到第二个风险了。第二个风险是消费者退潮。如果说企业们在观望，那消费者的表现就是越来越谨慎。首先，车贷、信用卡的违约率过去1年都在上升，低收入家庭的支出开始收缩，而春季房市更是彻底哑火。根据 Redfin 的数据，全美目前房屋挂牌的数量比买家需求多出了近50万套，是2013年以来最大的供需缺口。他们的分析师预计今年房价还可能会下跌 1%。虽然高收入群体和 AI 相关投资暂时撑住了高端消费，但中低端的日常开支正在降温。如果这个趋势延续下去，美国经济最大的支柱内需也可能开始松动。第三个风险是金融市场的脆弱神经。利率虽然还没继续往上走，但市场的神经已经绷得很紧。去年美联储降息1个百分点，本以为能缓解压力，但如今因为通胀和财政赤字担忧，降息步伐被按了暂停键。更为重要的是，长期利率还变本加厉，像抵押贷款利率、10年期国债收益率都持续走高。投资者开始担心，这些利率的上涨一旦失控，会波及股市和企业盈利，甚至触发连锁反应。目前股市高位运行，大量企业融资和消费支出依赖强劲的资产价格，一旦市场信心出现闪崩，美联储恐怕也很难及时接住。当然，不确定性最大的一环还是川普总统本人。从关税政策到留学生签证，他的每一个决定都可能颠覆市场预期。Beacon Economics 就认为，美国经济已然很有动能，如果川普真的就不折腾关税了，那么现在的扩张可能还可以持续2到3年。但是如果他继续折腾，有可能某下就彻底压垮市场，引爆威胁，这会埋在乐观情绪下的深水炸弹。阿吉认为，当前市场的不确定性的确很强，美国除了英国之外，并没有任何其他的贸易协议，所以我们依然不知道关税最终会走向一个什么结局。这个结局是否又会对经济产生很大的威胁，所以保持谨慎是应该的。但与此同时，我们不得不承认的是，贸易层面上的乐观情绪在累积，比如中美之间已经在谈判了，双方厘清了问题的核心，稀土。现在媒体报道称，中国会加快稀土出口牌照的审批，这也就意味着中美之间的关系在缓和。其他的贸易谈判，比如美欧，虽然没有特别明显的进展，但是也没有恶化。川普还在不停的威胁后放松，这其实表明川普政府是非常想达成协议。很难想象这么折腾下去的结果是恢复4月2号的对等关税。所以贸易政策的确定性大概率在7月9号就会开始明朗，企业们也就可以更好的安排生产。除了贸易，市场的关注点也逐渐转向了川普的美利大法案以及下半年的去监管，这些都是对市场来说积极的因素。可以想象一下，7月后关税谈判靴子落地，不管内容如何，起码不确定性大幅减弱，对美联储什么时候可以降息也会有更强的把握。然后美利大法案通过，川普政府再开始放出一些去监管的消息，那么在这些因素的叠加之下，市场肯定会非常乐观。即便关税对经济和通胀产生了负面的影响，我也认为很难和4月2号的恐慌相媲美。再加上上面分析了机构仓位不足的问题，任何一个下跌都是一个买入机会，这大概率会继续支撑未来的上涨行情，值得注意。上面提到美联储，我们就来快速说一下上周五的一条消息，鲍威尔可能要被架空了。上周五晚上，川普在接受采访的时候表示，他很快就会决定新的美联储主席人选，
还说自己已经有了不错的想法。按照任期，鲍威尔会在明年的5月15号结束主席一职，但市场可不会等到继任者上任才有反应，一旦公布接班人，注意力就会立刻从鲍威尔身上转移。那现在对于我们投资者来说，最重要的就是要知道川普可能会选谁，立场又是什么。现在呼声最高的接班人是凯文·沃什。沃什在2006年到2011年间担任美联储理事，曾经是摩根斯坦利的投资银行家，金融和政策经验丰富。最关键的是，被川普多次提到，他可能是潜在的人选。那么沃什对于货币政策持有什么立场呢？很意外，根据过往的言论来看，他并不是非常鸽派，这似乎并不符合川普支持降息的立场。比如说，沃什在2010年就对第二轮量化宽松持保留意见，认为金融市场恢复正常后，货币政策的效用有限，继续购买资产可能引发通胀和金融稳定风险。很多人也认为，正是因为他对第二轮量化宽松的不满，所以在2011年就辞掉了美联储理事的职位。之后他的立场也没有特别大的变化，比如沃什在2020年4月的胡佛研究所访谈中就引用弗里德曼，表示在危机时央行应果断提供流动性，但在和平时期应保持克制，保留政策火力。这其实也更加符合现在美联储观望的立场。FactSet 就总结到，沃什在当前利率水平和未来路径上并没有和现任政策立场有明显分歧，所以很难认为他上任之后会顺着川普的意思大幅降息。不过有一点可能成为突破口，沃什在今年5月就批评美联储过度依赖数据，造成了市场的不确定性。自从08年金融危机以来，美联储越来越多的采用数据以来的策略，这么做的好处就是可以很灵活，但同时也让市场因为数据波动很难预测美联储的下一步行动，所以沃什就主张采用规则导向的政策。简单来说，就是用公式算出利率该是多少，然后美联储严格按照这个结果行动。这么做，市场就不需要猜了，只要把新的数据放进公式里面，就知道接下来美联储会做什么。而因为是模型公式，所以可以平滑单个数据的影响。他也认为这可以减少美联储临时决定的错误，保持经济稳健。现在美联储经常用的公式叫泰勒规则，如果把最新的数据带进去计算，得出来的利率水平在 3% 到 3.5% 之间。也就是说，现在美联储的利率水平要降起码100个基点才算到位。这刚好就符合最近川普的言论。在上周五的大非农数据公布后，川普就在 Truth Social 上要求鲍威尔应该直接一口气降100个基点。当然还有一些分析会认为忠诚度是决定未来主席人选的关键因素。他们指出，川普已经在鲍威尔身上犯过错误了，鲍威尔上台后很快就不听川普的了，接下来选择接班人一定要尽可能避免重蹈覆辙，所以不排除以后还会有新的人选取代现在呼声最高的沃什。阿吉认为，从一个长期的角度，美联储和政府之间的关系会变得越来越微妙。从政府的立场来说，他们希望美联储能通过降息来降低利息开支，也需要有稍微高一点的通胀来不断让债务贬值，这个压力会随着债务的增加而不断升高。可是稍微高一点的通胀就不符合美联储的立场，起码不符合他们现在定下的使命目标。那么接下来怎么办呢？我会倾向于认为，美联储虽然号称拥有独立性，但事实上不可能完全独立，最终还是会逐渐向政府的需求妥协。当然，这种妥协不可能明着说，嘴上还是要强调美联储是独立的。我们也可以从上面对于沃什立场的介绍发现，美联储有很多理论依据来继续支撑独立性的这个设定，但同时向政府的要求靠拢，比如泰勒规则就是一个理论框架在支撑降息。之前有消息说，美联储可能会把通胀目标改为 3%， 虽然现阶段可能性极低，但是只要拿出来讨论了，就有被修改的可能。这是美联储总会偏向宽松的结构性因素。从短期的角度，根据纽约联储发布的最新数据，5月美国消费者对未来通胀的预期全面下降，为2024年来首次，其中短期通胀预期降幅最大。一年期通胀预期从4月的 3.6% 降至 3.2%， 3年期通胀预期从 3.2% 降至 3%， 5年期通胀预期从 2.7% 降至 2.6%。 这样的通胀预期下滑就有利于美联储继续保持偏向降息的立场，也表明通胀预期的上升和媒体头条的渲染有关，更多是个噪音而不是信号。和外界猜测的一样， AI 版的 Siri 这次缺席了。今天我们就来简单梳理一下这次苹果开发者大会公布的内容，最后再聊聊对于苹果投资的影响。上来，苹果先是宣传了一波最新的 F1 赛车电影，
然后再开始正题。而一开场，软件工程高级副总裁 Craig 就承认 AI 加持版的 Siri 还需时间才能达到苹果内部的质量标准，团队会在未来1年内继续打磨，届时再和公众分享。虽然少了 Siri， 但是在 AI 方面，苹果并不是没有更新。新一轮苹果智能能力、本地大模型框架以及全新的软件视觉语言已正式向开发者和用户开启。核心更新集中在苹果智能的基础模型框架上，借助这个框架，第三方开发者可直接调用苹果设备端预装的大语言模型，把生成式 AI 功能嵌入应用，无需依赖云端推理，也不用担心隐私外泄。测试版本已经在苹果的 Developer Program 发布，下个月将随着 Beta 版操作系统开放公测。Craig 强调，本地模型如今运行更快，功耗更低，框架配套的引导式生成和工具调用等能力，能让开发者低门槛的把智能体验带到日常 APP。这其实反映了一个趋势，那就是边缘 AI 正在不断发展壮大， AI 智能会成为任何程序、任何功能的加持。接下来，为了统一体验，苹果把各平台的版本号改为和年份同步。今年秋天到2026年间推出的操作系统都会以26结尾， iPhone 对应 iOS 26，以此类推。与此同时，这次花了不小的篇幅介绍了一个全新的设计——液态玻璃。这个设计就像名字一样，会给苹果的软件一个流动的玻璃一样的效果。视觉系统为所有设备提供半透明、可缩放的界面外观。在 iOS 上，几个稍微比较有意思的更新包括照片 App 重回标签页布局，并辅以 3D 动画；电话 App 可以后台来电识别，帮助用户过滤掉诈骗或者没用的电话。面对北美这边长时间的客服等待情况，苹果提供了 Hold Assist 功能，功能会让手机继续保持通话，但是可以让用户自由地做其他事情，在人工客服接上的时候进行通知。FaceTime 的时候会进行实时翻译，音乐与地图体验也同步升级。Apple Music 引入实时歌词翻译，地图新添首选路线和已访问地点，并保持端到端加密。在 Apple Watch 上，首先液态玻璃的设计也会应用在其中。最大的亮点就是 Workout Buddy， 它可以实时分析锻炼数据，并用语音鼓励，这里面由 AI 驱动。还有 Mac 和 Vision OS 的更新，阿吉就不一一介绍了。我们重点来说说这次大会的投资影响。这次的大会可以说略微有些令人失望，但也在意料之中。大会前外界的猜测已经基本上把预期给打下去了，表明苹果并不会放任何大招。但是这种延期无疑会进一步放大市场对于苹果 AI 战略的质疑，也是今天股价承压的其中一个原因。短期内，苹果缺少催化剂来让股价上涨。不过从中长期来看，分析师和媒体还是有不少猜测的。他们认为苹果未来可能推出苹果智能家，或把高级 AI 功能并入更贵的 Apple One 套餐中，收费大概在10到20美元一个月，时间点则预计在2027年左右。这一方面可以提升苹果设备的粘性，另一方面也可以增加苹果的服务营收，提升单个设备的赚钱能力。好了，以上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了。如果各位觉得我做的还不错，别忘了点个赞再走。持续输出不易，阿吉需要你们的支持，谢谢各位。